上海队要悲剧了，因为阿迪江已经祭出了新的杀招烤鱼翅。宁波这支球队被压制了太长的时间，通过前段时间的7连败，显然就将他们的士气给直接打落谷底。就算这样的结果阿迪江早有预料，然而他依旧想要完成自我证明。这次他们就要尝试着给这支球队注入新的生机，以图让他们在当前赛季能够彻底崛起。就算他们的阵容厚度很难占据优势，但如今的宁波队显然就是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接下来他们就想通过烤鱼翅这个杀招强势击败残阵的上海队，可他们真能成功吗？既然上文提到阿迪江已经出招烤鱼翅，那就证明宁波队拥有超过70%的把控能够拿下上海队。至于阿迪江的烤鱼翅，他的这个杀招却是妥妥的羊毛，让马勇全程缠斗郭浩文、罗凯文、撕咬李天荣，张祖明压制冯莱，满一成就需要对李洪权特殊照顾。上海队其他的主力球员呢？如今的他们能否在下场比赛正式出战，这显然都是未知数，毕竟这几人的伤病情况都不乐观。可这也就让阿迪江敏锐地嗅到了一个良机，一个强势击败上海队的机会。毕竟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上海这支强队的整体实力最少下滑了 40%。 即便在下一场对决来临的时候，费雷尔、冯莱与马典成的发烧情况能够得到进一步的缓解，但他们的状态依旧很难在短时间内重新满血。既然是这种情况下，那也就进一步拉近了上海队与宁波队之间的差距。而且通过前面的8场比赛，王俊杰这名后卫显然就彻底崛起。这不，就在当前赛季他就为宁波队砍下了场均 15.0 分、4.1 篮板、8.6 助攻与 2.1 抢断的战绩。这也就是说他将与阿尔斯兰、令宏宇两人正式组成宁波三叉戟组合。就算他们的综合战力还与顶级球员存在着不小的差距，可他们的提升空间还有很大。上海队呢，如今的他们就深陷伤病的漩涡，毕竟他们的多名球员都出现了伤病的情况。既然是这种情况，那他们也很难在赛场上重现自己的巅峰战力，特别是王哲林与任骏威的缺阵，这也就让他们的内线实力大幅度下滑。虽然闫鹏飞与冯莱拼了老命也要帮助球队在内线重新打出优势，但结果呢，他们除了在新沪大战中败给了新疆队，余下的2场比赛竟然完胜，根源就是闫鹏飞、刘铮与罗汉琛等老将的相继爆发，这也就让他们再度重启了自己的逆袭之旅。而且到本月中旬的时候，血泊还将重新与上海队会合，这也就让刘鹏拥有了新的王炸。就算他的竞技状态还需要通过比赛重新找回来，但在接下来的比赛中，刘鹏一定会给他提供更多的出场机会与球权。他的目的也很简单，那就是帮助血泊尽快找回自己的竞技状态。只有这样，上海队在攻守两端的发挥才能够取得新的质变。到时候就算小外援费雷尔离队，上海队也不会怕了。而且就在上个赛季，血泊可是为上海队单场砍下50加的猛人，当他在赛场上找回竞技状态之后，他们在攻守两端的发挥也将得到进一步的回温。当伤号全部归队之后，他们的冲锋号也将再度吹响。